第39届香港电影金像奖因为疫情关系，今年改以网上直播形式，由香港电影金像奖协会主席尔冬升公布结果。赛前获得最多提名的电影《少年的你》扫走8个奖项，成为大赢家。执导《少年的你》的曾国祥得到最佳导演奖，而周冬雨亦获封金像奖影后。叔叔的太保成为出炉影帝，欧嘉文亦得到最佳女配角。至于最佳男配角是陌路人的张达明。